一方面的话，就是中国大陆的公务船吨位是越来越大。你像海巡09吨位达到了13000吨，这是满载排水量，那么已经变成了万吨海巡船。作为台湾当局来讲的话，一定会担心，因为如此大吨位的船只，它的续航能力非常强，抗风浪的能力也比较强，所以可以常态化的在台湾岛周边实施巡逻相关的工作。那么台湾岛是属于中国的一部分，所以在台湾岛的全境都可以实施海巡船只的巡逻工作，这个本身也是主权的重要象征。所以在如此众多的军事力量和执法力量共同在台湾岛四周进行巡逻的工作，自然就会让台湾当局感到比较紧张。解放军在相关的靶场又进行导弹试验，作为台湾当局当然感到担心。台湾当局为什么不断地在渲染两岸之间的紧张关系啊？归根到底呢，就是台湾当局不愿意坚持9·2共识，甚至在否认一中原则，不断地在渲染中国大陆威胁论，就是要给台湾当局提高军事预算来找到充分的借口。而美国是希望台湾当局购买更多的武器装备。我们需要和大家强调的是什么？美国其实也是不断地在炒作两岸之间的紧张关系，来在台湾当局制造更多的恐慌，认为中国大陆的军事能力不断的增强，如果你不提高你的军事能力的话，无法抗衡解放军带来的威胁。